看猪，今天的房二猪越来越不把自己当外狗了，已经都跑到屋里来了。以前它就是这样跑到屋里来，被我拿点吃的给它吃，然后把门关起来，就这样被我抓住了。时隔多日，它又进来了。而且听我妈说，她早上起来的时候，发现那个房二猪跟圆滚滚还有我家的猫，它们仨都睡在这个圆滚滚的窝里面。看来这个窝太小了，我给它改造改造。弄好啦，我用这个纸皮给它们做了一个窝，这样子的话里面就宽一点，它们睡在里面就不会挤了。而且这2天我们这边特别冷，风特别大，这样子它们应该也吹不到什么风。这是昨天晚上我们吃的是面条，所以它们也跟着我们吃面条，我就没有给它们拿出去了。然后呢，它就自己过来吃了，我还是很惊喜的，因为它现在这个变化跟以前真的是天差地别呀。以前就为了这些狗，老是去抢它吃的，我就给它送出去呢，然后还得追着它喂。现在不用了，我站在这里，它自己知道过来吃了，也不会看见我就跑。不知道它现在是不是明白我站在这里是帮它的，因为我站在这里看它吃东西，其他的狗就不敢过来。圆滚滚刚才是吃饱了，所以没过去，但是他俩打架的话，我会阻止他的。不过嘞，我也没有着急说尝试着想去摸它或者怎么样，我怕又吓到它了。它在这边吃，我大伯家的狗还在这里等，只要我一走开，他们马上就会过来抢的。所以这个房二猪到现在还是这么瘦小，还没有圆滚滚大。它比圆滚滚大1、2个月呢，圆滚滚都长得比它大了，它的个头还是这么小。现在呢，那个房二猪已经吃完了，我大伯家这个狗还眼巴巴的看着这点吃的。本来我是想拿进去的，我看着它又可怜，我就想还是给它吃算了吧。这是一只老狗，已经10几年了。我上次去给大家看过它生那几只小狗，还挺乖的。我去抓了它的崽崽，它也没有咬我。我就想这点饭还是给它吃算了吧，剩下的反正也不多了。我们这边养狗啊，包括我们家的老人，这个狗不管你生不生崽崽，反正都是那样的，不会给你做多余的食物给你吃，就是有什么吃什么，有时候不一定能吃饱肚子，反正就这个样子。房二猪他妈就是这样长大的，所以现在呢长成了这个样子。这2天真的是给我气死了，带了这只大野狗回来，把家里的吃的都抢光，它都吃不上。嘿，嘿，嘿！这只大狗真的，我不出来我都赶不走它。这个房二猪呢，我感觉它好像知道我能给它撑腰一样，现在有事没事就会往我面前跑。但是我把吃的放在那里了，你不赶紧过去吃东西，等一下又被鸡吃光了。你们不是问为什么我们家的鸡长这么肥吗？这就是原因。不拿点武器我还不敢过去。我真是不知道那个房二猪他妈是怎么想的，带了那只野狗回来吃饭，好几天了，那个房二猪他妈真的是一口饭都没吃上，全让那只大野狗给吃了。我真是服啊，房二猪，你不去追鸡，你看着我干什么？你去把鸡赶走啊，赶走你就可以吃饭了，你望着我干什么？看样子这顿饭房二猪又吃不上了。刚才被那只大野狗吃掉那么多，现在这群鸡围在这里吃，你也不过去。你自己不知道感激就算了吧，你就饿着吧你。等下晚上的时候你再吃吧，等鸡去睡觉了你再吃。我感觉这个房二猪最近啊，不管干什么事情老是这样望着我，他是在找我帮忙还是想干什么的？我不明白他这个是什么意思呀。我来把锅收回去，这顿饭房二猪又一口没吃上，我能怎么办嘛？算了，自己等晚上再吃吧，一口都没了。好啦，今天的房二猪就看到这里吧。我觉得离我摸到它的日子已经不远了。